天化大千，真经应运出，灾消劫除大道尊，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八圣贤记，佛圣先生发慈悲，德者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，应生下凡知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帝王开来万八春，白羊鸿运道现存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扬，万般咸阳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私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羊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于直离苦轮，二六十首一，五气朝元一季微，莲花座上会丹溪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山照世间，济人行事归义安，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之，学至中庸病，心诚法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灵功，以正四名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，过无惮改入三科，科成过祸苦海淘，事农及公古，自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，奉行真经脱苦轮，今晨前拜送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癫，万病解却灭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，福禄寿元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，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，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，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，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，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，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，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宁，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，诵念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先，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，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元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，济公活佛曰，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，却除邪魔永消灭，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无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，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
谦，公正无私可达天，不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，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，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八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胎尿悬，晋升下凡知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帝王开来万八春，白羊逢运道现存，猩红运已隐，阳光照道德阳，万般咸阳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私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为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羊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愚直以苦轮，二六十首一，五气朝远一骑飞，莲花座上会丹溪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，鸡鸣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思点化脱苦之，学治中庸病，清晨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展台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警道内外功，理正四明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，过勿惮改助善科，科成过祸苦海淘，智农及功夫，自心常念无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，奉行真经脱苦轮，今晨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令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癫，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，福禄寿元亨利贞，诵此无佛经，无慧双根长，诵此无佛经，子孙得安宁，诵念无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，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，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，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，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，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宁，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，诵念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先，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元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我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，供上神桌，却保尔，却除邪魔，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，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佛持叩所，以叩再叩三叩四叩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所，恭送。
应战考三胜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阵四川望桃心，天真说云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雨雷震开不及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听蛙老母垂雨线，说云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绪，古元古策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五营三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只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池，祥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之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难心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光烈仙下天空，各方成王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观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点红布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仅三十六元将，五百里关紧随跟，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年红华显神通，折旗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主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王赐令即下生，说古难言归正宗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两遍得超生，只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结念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一叩再叩三叩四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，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只可报自己姓名，弟子姓大长明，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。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，月会菩萨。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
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四守自导，四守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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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学今晚就学习到这里，感谢各位讲师，各位浅显大德晚安。谢谢凯翔大哥导读，也谢谢各位浅显们一起诵经回向，晚安。哦，感恩杨坛觉慈悲，感恩哦。哦，很优秀的浅显，晚安。哦，组长晚安。再见。晚安。哦，再见再见，晚安晚安，感恩感恩哦。五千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禅师慈悲，各位点禅师，各位点，各位组长，各位领队，各位副领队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我们明天见，前贤晚安。